好的，接下来是这群人要来猜五个人了哈。你们目前有觉得谁是要特别注意的关注对象吗？我是觉得仁甫哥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一个鬼灵精怪的感觉。哎，我们就从大飞，请开始。同样是柠檬原汁哦哈。吓他。 这应该不是吧？这有点浮夸，好，不错。怎样？你们觉得像吗？不像啊。不像，你们觉得？先保留。你好酸哦。你可能会连保留五个哦。故意的。哦，持续演。好，第二位 ，Amanda。 哎呦，我要画，你的好浓哦。 你还没有开始喝，你还没有开始喝，他就先酸。你先酸多，你先酸的，你先酸的，你先酸的，我都觉得是假的，我都还没开始，两位，我都是嘴都还没喝成这样子。对的，没有，但我必须要讲，你偏袒的太明显了，真的，你怎么样？但怎么样都好，你有没有喝过柠檬原汁？基本上你拿到杯口，你就已经有刺鼻。偏袒的太明显了，真的，你怎么样？但怎么样都好，你有没有喝过柠檬原汁？对啊，好，什么都 OK， 都有认真看哈，哎，阿丽秋哥那些啦，你是发生什么事了，这位小姐？ 我是主任，当然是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啊！这还有什么好质疑的啦？欣赏这个，开玩笑啊！好，再来是第四位的阿虎。哎，人家在表演，你可不可以不要一直笑？人家在那边喝柠檬，你还没有看到吗？你刚刚有看到吗？没有看到吗？没有看到阿虎喝吗？没有，没看到，因为其他人都有看到了，其他人没看到，没有，你后面还有一次的机会，还有一次的机会啊！好，再来第五位王仁甫先生，来，这个连我都想看。哇，好大口，好大口，你还吐回去。 选出一个答案，决定给我决定。团长，团长，对了，我选阿曼达那一杯。阿曼达这一杯已经决定了，答案锁定。好的，就是你。数到三之后把杯套拿下，到底是谁喝到了柠檬原汁呢？一、二、三。Oh my god！